大家好，欢迎收看智星解说三国杀。本期给大家带来一期装身份的视频。我想说的是，装身份不要为了装身份而装身份，装身份是要有一定的好处的，不要盲目随意的去乱装，不然的话可能导致很大的优势直接翻盘的。那么有哪些情况下可以装身份呢？比如说你不能赢了，你的这个身份不可能赢了，所以说你就有必要去装一下。说不定主公，假设你是反贼，然后主公说不定比如说大嘴，然后射死了忠臣戚光派，让你一个九杀过去，就可能就赢了。你不装的话可能大嘴就不射了，举个最简单例子就是这样。所以说第一个就是装身份一定要是在劣势的情况下装，这样子就有可能会让你翻盘。第二个就以这把录像为例子吧。咱们是二号位的司马徽，不知道司马徽的可以打个暂停键看一下他的技能。然后这是好招，就是这把司马徽嘛，这把可以稍微装一下身份。为什么？主公不是那种什么孙权啊，孙权我建议就别装了，因为他有可能直接被速推。因为主公是 SP 姜维嘛，他相当于有两条命在嘛，所以说这里小装一下没多大问题。但是装的时候千万不要看这张蓝满，不然的话就有可能会遭受到怀疑，因为反贼开蓝满，就是反贼开 AOE 啊，就是在一般情况下反贼不要开 AOE。 对于新手来说反贼就建议别开了吧，除非能秒人的情况下。反贼开 AOE 要么是能秒人，要么就是有极大收益的嘛。但是对于一般的新手玩家来说，就我建议大家就别开了。这把咱们是二号位忠臣司马徽，这把可以装一下，因为我说过了嘛，主公有两条命，龙印奋印可以实际上随便发一下，不要发的太那个，让反贼能有可能秒主公的那种能力，可以随便胡乱发一下，没发主公嘛，在一般情况下别人都会把你标成反贼嘛。这就是可能就是那种什么降低自己的嘲讽吧。而且你看，如果你这里不装身份的话，万一这是一个那个啥大忠臣，直接三二，嘿，这是一个大反贼，你不装身份的话可能直接把你干死。有人会问，万一诸葛恪是忠臣怎么办？我跟大家说件事，这是一个那个禁卡局，这是禁卡局。而且诸葛恪这个武将嘛是偏反的，你说他不能当中脉也不是说不能当，因为他是偏反的，再加上离主公还算比较近，所以说这个他应该有七八成就是个大反贼，所以说咱们可以装小装一下身份，拆一下布殿士。布殿士这个，对了，还有一件事就是装身份也要看自己的武将，千万不要那种什么明中明反那种武将，你装了也没用。比如说呢，你是这种情况下建议大家别装，一时半会想不起来有什么组合，反正就是你是明中或者明反就不要装身份，因为你装了，除非是那种特别傻的人，一般的人我估计都是不会相信的。咱们这里顺一下，把木马顺过来，把南蛮放进去，这是一个很基本的操作，放南蛮就那个啥了，肯定会遭受到怀疑嘛。徐氏应该是一个反贼吧，忠臣应该不会给我们问卦，当然我们给他的是一张杀，他有可能觉得还是比较划算的问过。
诸葛恪三奥义刚好六章，但是我感觉这牌质量有点高。你看吧，主公直接打觉醒了，所以说一般的情况下建议不要装了。锁锁连环这个打法是跳反，锁锁连环。不过手不连失是几个意思呢？因为不连失我感觉这个五张就是偏反的，但是他可能是觉得徐氏跟我们问卦，徐氏是反贼，然后四个反贼到齐了，所以说就连不连失，连曹睿没意义嘛，他会拖一下万一就判红了，就等于浪费自己的牌嘛。称好道忧，咱们这里把身份跳回来，以防后面万一被主公什么一百连弩一堆杀秒掉就完了。然后不连失跳反，然后四个反贼到齐了。不连失这个五张是偏反的，有人可能会问我为什么不连失是偏反的，我就这么跟你们说，在一般情况下，也不是一般，在 90% 以上，忠臣建议大家不要选这种什么郭嘉不脸师呀，这种卖血流，当然细致才可以选的，因为他能扶那个啥玩意，扶主公嘛，所以说嘛，左慈干了啥？杀不脸是火祭左慈，火祭左慈是我们给，是我们那堆牌给姜维的那次火锅吗？我刚没看，再说这个位置开五谷感觉有点像忠臣哎。当然有些组合也是能当反的，比如说刘备主公布置也是能当反，这样可以骗牌嘛。但是我建议大家一件事情，就是刘备主公你张松反贼就不要献图了，真的，尤其是在会玩局的，简直就是相当于什么失去一点体力发动一次制衡，差不多真的可以说是这样。决斗怎么比得上骑射来的痛快？这里收布电师不是有逃什么的吗？能几何锁锁连环杀一刀，这里为什么要先填锁后杀呢？要么是打得有问题，要么就是有后招，就是告诉那个敌方说我有后招你就别救了。然后这里咱们有一大把牌，负我师弟当唱大分割，这诸葛恪还是挺强势的。功盖一国，非我诸葛恪莫属。不脸是应该会给诸葛恪吧，因为诸葛恪有秒人的能力，而且姜维现在状态已经这么差了，是目前看起来这么差，所以说给诸葛恪没问题，而且诸葛恪有距离嘛。咱们这里如果火攻造成了伤害，还是能摸三张牌的。咱们把梅花最好留在手里，然后姜维突出了一把连弩，除非你运气够好全是闪九桃，不然的话你诸葛恪很难挡住的，因为他技能大多数情况下都是奥才的，奥才观赏技嘛。这都标个反贼吧，首先好招不可能是内奸，那一定是在左慈跟徐氏的，因为姜维这样子了，内奸肯定是要救的。我们下一个动呢，因为是忠臣，所以说内奸就没问题，哪怕他只有一个桃子他也必须救。渐渐启发，咱们这里直接防住伤害。九怎么比得上骑射来的痛宽？
这里给姜维那个会拓比较好验吧。这里为什么姜维不用技能呢？他可能是不想用吧。因为我不玩 SP 姜维，所以说我也不去评论对错，没研究过嘛。然后收掉好招，这把装身份可是比较不错的。本期视频就跟大家说一下，不要为了装身份而装身份。我去看一下，这还行，咱们红色牌，红色牌是挺多的，所以说可以分一点给主。那么徐氏就内奸了，假设内奸刚刚只有一个陶爷，肯定要救，因为下娘就是司马徽，司马徽动起来藏起来，后果不堪设想的呀。所以通过本期视频可以告诉大家，不要为了装身份而装身份。我建议大家装身份的时候最好能满足以下的几个点嘛。比如说超级劣势的，你不装身份不可能赢了，装了还有一丝生机的那种。第二种就是装身份是为了得到一笔不错的收益嘛，你得不到收益就建议不要装了。第三个，或者是你的炒粉度比较高，或者你的炒粉度比较高，再比如说你的下家有可能能把你秒掉，而且你打主攻或者上家的时候不会让游戏就是从优势变成劣势的那种，你可以装一下。四点，但是我跟大家说还是得看具体情况，具体情况还是要具体分析，具体情况还是要具体分析。所以说装身份是一个很高难度的事情。然后呢，就是说如果你没装过身份，或者说你身份举完的并不怎么样，那我建议你就不要装身份了。因为装身份这个东西不是说你想装就能装的，打个十几盘都不一定能显示出一把真正能装身份的一把录像，可能需要几百把、几千把甚至上万把，可能你这辈子都碰不到一把能真正装身份的一把游戏。所以说希望大家记住本期视频的一个观点，不要为了装身份而装身份。好的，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就结束咯。我在想一件事，就是好了，以后再说吧。好的，喜欢的话就给我点个关注哦，知心每天给你带来持续的精彩。每周二可能不会更新三国杀，有可能会更新什么小视频啊，其他游戏之类的。希望大家不想看的就不要在星期二看了。好的，谢谢大家。记住，不要为了装身份而装身份。